最喜欢蜷缩在灶台的旁边，只有在接受到主人的命令时，才会负责出门站岗放哨。干净的积雪直接用高温融化。老胡对原始森林有着最深厚的感情，最喜欢探索未知的区域，极其享受自由和独立的生活。只有在这种特定的环境下，才能够找到内心的平静，远离现代社会的压力。粗糙简单的生活方式反而让他向往无比。这跟他之前在部队经历过严格的军事训练有着不可分割的关系。人只有在独处的时候才会拥有独立思考的能力，大暴雪也没有办法阻碍他前进的脚步。穿越整片森林大概需要10天的时间，东西南北方向都会去探索一番。不管是抵御猛兽的袭击，还是在恶劣的天气中寻找生存之道，老胡都能够从